道的行为啊。那么偷盗，它的果报啊，是得贫穷啊，偷盗的果报是贫穷。那么可是啊，这个世间确实用种种非法手段侵占别人，他得到了，这怎么回事情？古圣先贤告诉我们，这是他命里头有的，如果命里头没有，偷也偷不到，抢也抢不到，用什么样的手段都得不到，命里头没有吗？我们明白这个道理了，这才晓得道心道行是错误的。譬如钱财，或者是这个社会上的地位啊，名利，你命里面的钱财啊，比如说有一个亿，你命里头有这么多财富啊，可是你要是用不正当的手段啊，欺骗的手段，威胁的手段，诱惑的手段所得来的，这个叫折福啊，你命里头的一个亿呀，可能打了对折啊，就变成五千万了啊，你所得到的是这么多，你自己以为你得的很多，殊不知啊，你命里头已经是大幅度的亏折了。如果手段很不好，让别人受了很大的障碍伤害呀、啊，那么你这口就很大啊，可能只能得到啊十分之一二，十分之八九啊亏折了。因为这个事情多冤枉啊，这是极其愚痴的人呢在干这个事情啊。啊，世间人人人都想发财啊，佛法里面明白地告诉我们，大小乘经典里面普遍佛都说，佛是门中有求必得，没有求不到的。